里睡睡干嘛呢？这样我就不知道吗？主人，我听说迷你世界又出新盲盒了。你想怎样？该不会又要我做新衣服吧？怎么会呢？我只是听说啊，买一整盒就能兑换限定皮肤。果然，这家伙就是来顺皮肤的。今天的后背怎么那么痒？哎呀，你别装了，主人，我早就发现了，还等什么？赶紧拆吧！迷你世界国风少女团来了。这套云翔衣裳简直是出在了我的心坎上，光看封面就已经让人很心动了，有没有？打开里面，哇塞，这是什么神仙盲盒？而且这套盲盒啊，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除了九个基础款呢，它还有两个隐藏款，其中一个还是异色款。什么是异色款啊，主人？这个嘛，拆开就知道了。第一个，先给它来个马杀鸡，按不出啥，拆吧。喂，你是谁？哦，猜到的是我们的玲珑，感觉实物比图片好看很多哎。你们看，她的头发是一个粉色渐变蓝，穿了一个国风与现代结合的短马面裙，是不是很俏皮可爱？继续。第二个猜到的是静女，静女穿的可是秦汉时期的衣服，你看她头戴花环，手上拿着小花花，完全就是一副窈窕淑女的样子。不像某些人。我怎么了？我不淑女吗？不说了，继续。来，走你。让我看看是谁。哇哦！第三个，我们猜到了南哥。南哥这一套啊，穿的是明朝的袄衫，一看就是温温柔柔的小姐姐啦。第四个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猜出隐藏款呢？如果今天猜出隐藏款，我的新年服能不能换呢？又打歪主意。第四个。喂，拆到了花月。花月妹妹手上贴了一个小灯笼，身上穿的是隋唐时期的半壁。第五个了，出来吧。拆到的是封面款的玉妆，你看这肉嘟嘟的小脸蛋，再穿上这盛唐时期的襦裙，也太可爱了吧。第六个，哦，大 boss 出现了吗？我差点就以为拆到了异色款，原来我拆到的是袁熙。袁熙啊，穿的是宋朝的霞帔，头上呢还戴了凤冠。有人说她是杨贵妃，有人说她是武则天，小伙伴们说她是谁呢？第六个了，宝宝们，猜晕了，是第七个。赶紧给姐姐点个赞，赐点欧气。花小楼，哎呀，我们的小楼果然还是颜值在线啊！主人，我觉得这套做新年服也不错呢。你想的挺美。最后两个，我倒要看看今天还能不能出隐藏了。哎呀妈呀，金红，他身上穿的是南北朝时期的一个碧漆，一个字美。后羿，我不会赢，最后一个路才不到隐藏吧。我们猜到了云山，别看云山穿的是明朝的云肩，其实啊，他是一位来自外星的服装设计师哦。太好了，我可以去领云山的限定皮肤了。等一下，每个盲盒里面都有一张飞花令，今天只要你能对上这飞花令，以名字开头说一句古诗，皮肤就归你。有了，明明白白我的心，渴望一份真感情，皮肤我拿走了。啊，好像哪里不对呀、啊。困啊，来，让本大佬请你喝个下午茶。哇哦，迷你世界新出的盲盒，大佬请喝茶，都是我喜欢的。主人，赶紧拆呀、啊！安排。哇，这整套里面一共有十个盲盒，封面是我们的小爱同学，里面呢一共有九个基础款加一个隐藏款，居然还有月无双跟叶小龙、有没有小伙伴跟我磕同一对 CP？ 主人，可以猜了吗？来吧，看看今天第一个会猜到谁。第一个就是叮叮当，哇，这个红扑扑的小脸蛋真的是有被可爱的。盲盒里面还配了一个小杯垫。叮叮当给大家准备的下午茶就是牛奶。来，继续继续。蓝色头发，我猜一定是小爱同学。猜对了，小爱同学做的饮料有一个小爱心。你们猜猜他做的什么下午茶？喝完可以让人力大无穷的大力柠檬汽水。
继续。接下来是看着熟悉的发带，就是我们大家都很喜欢的孟哥同学，给大家准备了骑士茶冻撞奶哦。再来，看到这顶帽子就知道啦，也是咱们以前做过的慕斯。慕斯做的下午茶是一个蛋糕碎酸乳酪，我们已经猜了四个了，但是隐藏款还没有出来。我真的很好奇这个隐藏款到底长什么样。搞它。第五个会不会是呢？哈哈，不是。兔美美，你们有没有感觉这一次兔美美的造型特别好看？手上拿的橙色饮料是萝卜护眼奶昔，只要喝了它就可以跟近视说拜拜。那我应该多喝几杯。接着来。哇塞，是我们美美的花小楼，它的杯垫上面还画了一只可爱的小兔子，给大家做了甜芝士山楂饮。哇，糖葫芦配茶一定很好喝。没猜到隐藏款，但是我们猜到里面唯一的男生叶小龙。你们看他手里拿的这个杯子是不是很复古？所以你做的下午茶是暴打小龙茶，这听起来就很解压，适合我。再来。不是吧，你们两个也太有缘分了。我真的不是故意要磕 CP 的。还剩最后两个，今天的隐藏款真的很隐藏。先出来的是琉璃酱，想喝我做的猫爪拉花拿铁吗？最后一个不用说了，就是我们的隐藏款。这样的下午茶应该没有人不喜欢吧。主人快看，隐藏款还可以兑换限定皮肤呢。那我们可以喝下午茶了吗？当然了。春光它闪了眉梢，来回之间洗脑，新娃了，还不止一个迷你世界的娃娃。谁呀？要我妹吗？是兔美美。当迷你世界的兔美美变成棉花娃娃。虽然我最近没有养娃的打算，但是这个兔美美也太可爱了吧。想不心动很难。你看人家穿的这个小裙子，背的这个小包包，还穿了一双粉色爱心小鞋子。哇，她这个发型还是全永久的呢，后面扎的两个小揪揪居然是磁吸的，完全不用担心长毛。不是还有另一个娃吗？另一个就是可爱的琉璃酱，还有他的宠物小猫咪。穿女仆装的琉璃酱真的太可爱了。哎，这里面还有一封信。琉璃酱来自迷蒙星，生日7月17日，星座巨蟹座。那有没有花小楼的棉花娃娃？暂时没有，不过有花小楼的便利贴和小花仙的笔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好看？可是我好想养一个花小楼。要不你看看这两个，包你喜欢。迷你世界的纸牌屋和蝙蝠兔桌面游戏。那这个蓝色盒子又是什么？这个暑假不是快要来了吗？所以呀，迷你世界特地送来了这个迷蒙假日派对惊喜文具盒子，赶紧打开看一下。哇，这不是惊喜戳戳乐吗？里面到底是什么呀？戳一下就知道啦。夏天的假期就要来了，糖果造型的荧光笔，想去海里抓螃蟹，抓到了一枚小胸针。有人知道这是谁吗？抓不到螃蟹冲浪也不错。橡皮一块，一把可拉伸的软尺，快看，抓到一条鱼。哇，是一个迷你的记事本，还有迷你世界的小卡片。兔美美怎么在发呆呢？是迷你世界的手账贴纸，6个颜色的圆珠笔，尼斯拉挖出了恐龙蛋，6个图案的小便签。这个假日惊喜盒子太好玩了。听说家里来了新朋友，在哪呢？在这呢。
的手机响了。一大早是谁啊？喂，你好，我是迷斯拉。听说无心芭比 cos 了很多迷你世界的小伙伴，所以迷你联盟决定送你们一份神秘礼物。哇，是什么东西啊？主人快看，这里写着迷你世界。还真的是迷你世界，里面到底是啥？拆开不就知道了吗？有道理。今天我们就一起开。哇哦，猜出来里面一共有9个盲盒，封面是迷斯拉。我看了一下，里面有8个常规款，然后加2个隐藏款。这么看的话，出隐藏的概率还是挺高的，而且猜到隐藏款的话还可以兑换限定游戏皮肤，是心动的感觉。第一次猜一整套的迷你世界盲盒真的是太激动了，我觉得我们必须要玩点大的。我们看现在这里有9个盲盒，今天我们最后一个猜出来的盲盒，不管是谁，我都会把他的衣服做出来。啊，要是猜出来很丑呢？也得做。来吧，第一个猜到的是心灵波波姐姐，她的裙子很好看呢。没错，可惜她是第一个出来的。猜第二个，我好像捏出来了，哈哈，就是魔法师。魔法师啾啾，我发现他这个紫色特别好看。第三个，这是蛙太郎。出来吧你。蛙太郎真的是长了一副很欠揍的样子。继续拆，这个拿起来很重耶，难道他是？这一次猜到的是胖达，我觉得胖达很可爱耶，还背了一个超级超级大的书包。第五个人，熊孩子。现在我们已经猜了5个盲盒，但是还没有出现隐藏款。主人，你欧气不足啊，让我来帮你选一个吧，就他了。是你一次，会是隐藏吗？哦，是封面款迷斯拉，他这个绿色好好看哦。有没有人是用这个皮肤的？感觉应该是男生用的比较多。第七个，拜托自我一点欧气吧，拆的。嗯，这个看起来好像有点不太一样。天哪，不是吧，我真的猜到隐藏款嘞，快客小窝后面这里就可以领取他的皮肤。太好了，我现在就去领。第八个了，猜到的这个是嘟嘟波波，嘟嘟跟波波的一个合体。最后一个，细不细？有点紧张点，千万别出来丑的衣服啊。哦，哇，兔美美，哈哈，想看我兔美美变身吗？盲盒了，咱就是说，他们家这个出盲盒的速度啊，已经快要赶上他们家出新皮肤的速度了。这一次的盲盒呢，光看这个封面就会被吸引住。少女团懒懒被窝，当迷你世界的人物，穿上睡衣。你们想看吗？点个赞，走起。这一次的盲盒呢，一共是有8个常规款加一个隐藏款。封面就是我们的奥杰塔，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，第一个装进被窝的会是谁呢？没想到第一个出来的是梦哥同学，毛茸茸的荷包蛋被窝，睡起来应该很舒服吧？话不多说，先躺被窝。第二个准备装进被窝的是我们的格雷特，我说你这个睡姿也太销魂了吧？哦吼。旁边这只已经睡着了，躺进被窝能做什么事情你们知道吗？能睡觉。傻瓜，躺进被窝你可以追剧、发呆、耍手机、做白日梦，或者像叶小龙一样喝最贵的饮料、熬最晚的夜。
哎，这一次出来的是无双，喜香香装进被窝，还得来一个大大奶黄包。这下全国人民都知道你是个吃货了。可爱的小红帽带着苹果钻进被窝。封面款的奥杰塔，你们看他脸上挂了两颗像水晶一样的泪珠。生活有什么大不了的呢？哭一哭，睡一觉，明天依旧光芒万丈啊，宝贝。这一次出来的是甜甜的琉璃酱。下辈子我一定要变成一只猫咪，躲在被窝里玩毛球晒太阳。还剩最后两个了，姐妹们，隐藏款就在其中一个盒子里。哎，又看到了熟悉的辫子，他就是我们的花小楼同学。大半夜我偏不睡，我就是要宝具。最后一个都知道了，隐藏款雪莉，她的睡衣是这种磨砂质感的，做出了一种毛茸茸的感觉。钻进粉粉嫩嫩的小被窝，这才是九亿少女的梦吧。你们有没有觉得这个画面特别像幼儿园的小朋友睡午觉？不许哭，不许踢被子，不许玩玩具，全都给我睡觉。小青，你怎么啦？我没睡好。要不你还是换个地方睡吧。不行，说好要陪小糯米的，我只是晚上有点难入睡。那怎么办呢？小时候睡不着，都是外婆给我讲睡前故事。要不我给你讲。你能行吗？你看，这是我新买的睡前故事盲盒，有了它，今天晚上肯定能睡一个好觉。那还等什么？哇，这一打开就是满满的睡前氛围感。来看一下，封面款是我们的白雪公主，然后呢，里面一共是有八个常规款加一个隐藏款或是异色款。所以这是什么睡前故事呢？别急，马上开讲。第一个出来讲故事的就是乖巧又可爱的格雷特，头上戴了一顶小鸡帽子，还是植绒质地的，手感超级好。一天，格雷特到森林里采蘑菇，他采到了两朵红伞伞，于是格雷特找到了白天鹅奥杰塔，并且跟他说，我给你煮蘑菇汤吧。奥杰塔一听就哭了，于是汉森带着他烤的面包出现了，他说，蘑菇汤得配上我烤了99天的火鸡面包才更香。奥杰塔听完哭得更大声了，于是黑天鹅奥杰塔听着声音赶来了，他把自己的红色爱心跟白天鹅合并，说会永远守护在他身边的。这时灰姑娘克里斯汀刚好在森林迷了路，她说，反正我也找不到王子了，还剩一只水晶鞋，就拿它来装蘑菇汤吧。你也不嫌味大，这又是哪位？原来是魔法仙子来了，她说鞋子有味不用怕，用她手里的抹布擦一擦就能恢复如新。小精灵说她也能帮忙。奥杰塔开始慌了，怎么办呢？这时候白雪公主带着她的布玩偶来了。白雪公主说，毒苹果我都吃过了，红伞伞算什么呢？白雪公主你变了。我来了，青蛙王子靠你了。听说这里有蘑菇汤，我已经饿了3天了，煮完能不能给我来一碗？奥杰塔心想，没救了，怎么办呢？谁来救救奥杰塔？别着急，是谁呀？吵到我睡觉了。这个红蘑菇没毒，它是异色蘑菇，吃了能变身哦。原来它就是异色地泥，一切都是虚惊一场啊。故事讲完了，现在你能睡好觉了吧？我好像更清醒了。 Nice。